三月迎来了三部好剧，余生请多指教，与君初相识，影帝的公主，大家看的是不亦乐乎。四月也是一个充满竞争的月份，杨洋挤压的两部剧预计都将在四月份陆续上线，更多大家期待的明星和电视剧也都会陆续跟进。下面就让我们来看看各个平台准备四月上线的电视剧吧。徐凯和杨幂的《爱的二八定律》这部剧之前其实已经为大家介绍过了，就是讲述男主之间因为协议在一起，最终有了感情的故事。这部剧在网络上看到最多的镜头就是杨幂和徐凯亲吻的画面，说有多甜就有多甜。这部预计四月份在腾讯视频播出，喜欢的朋友记得观看哟。杨洋和赵露思的《且试天下》这部剧真的是期盼了好久，从去年开始都说要播放了，直到现在才有了一点眉头。原本也是打算三月上的，幸好最终三月份没有上线，不然收视率可能还是会受到影响吧。毕竟赵露思是一个容易招黑的体质，跟迪丽热巴、杨紫和周杰琼比起来还是有差距的。杨洋和李艺彤的《特战荣耀》，这是一部军旅剧，男主燕破月为了证明自己参军到了武警某支队，表现优秀的他却不被班长看好，被分配到了炊事班。原来炊事班都是些暗藏的牛人，他在这里学到了更多的东西，最后成为了一名强者。想到杨洋的军装造型都觉得养眼，非常的期待。这部剧也将在三大平台腾讯、优酷、爱奇艺同时播出，还会在浙江等卫视一起播出。杨洋的《一座城在等你》主角团队已经拟定，最终女主还是花落在了王楚然身上，剧中更有魏大勋、王彦霖、胡可、胡军的加入。这部预计是在五、六月份开机。张彬彬和徐璐的《月歌行》，这是一部玄幻古装剧，剧情也是跌宕起伏，特别是感觉张彬彬那种双重人格的感觉，剧中又有爱情，又搞笑，又有让人猜测的地方，感觉是非常不错的。而且这部剧张彬彬和徐璐两人看起来也很合拍。这部剧预计四月在爱奇艺播出。张含韵和童梦时的《玉面桃花总相逢》，这是一部古装剧，从张含韵参加超级女声开始对她就比较有印象，感觉这个妹子软软糯糯的，需要保护的类型。零零散散也出演过一些角色，这次终于能担任女主，挺为她感到高兴的，感觉剧中欢乐也很多的样子。这部剧据说是会接档余生，请多指教，在湖南卫视和芒果 TV 播出。陈学冬和张嘉宁的《原来是老师啊》，原来以为陈学冬只会出演郭敬明的剧，在其他地方能看到还是挺惊喜的。这部剧也是讲述过气男歌手在学校当音乐老师，跟学校的英语老师斗智斗勇，碰撞在一起的故事。校园故事应该都挺搞笑的。这部剧也是预计在爱奇艺播出。四月份在爱奇艺上线的电视剧还不少呢。今天就为大家介绍到这里，喜欢的话，有时间再为大家介绍了解到的五月好剧。